Leo 聊世纪，天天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无法预期的冲突的地图啊。那这场比赛呢，是谁的 TC 爆了，谁就输了啊，初始 TC。所以呢，这个比赛呢，蛮有趣的。那这一次的选手呢，是塔套对上 Viper。Viper 最近中从搬家呢回来了。那最近搬家的关系哦，所以我们的频道上也一段时间没有出现过 Viper 了哈。他好像已经搬完了，我也不确定啊。他现在呢已经回来到这个赛场当中了啊。来看到这个 Viper 选择的是蒙古打曲折罗，来介绍一下蒙古人。蒙古人最大的特色是他这个鸵鸟还有这个大象野味的部分，吃的游戏速度是最快的啊。那蒙古人的马弓射击速度也很快，而且大肉马啊、轻骑兵哦有血量加成，还有这个草原骑兵。蒙古人的投石车呢也是蛮好用的，有这个移动速度加成、金冠技术点下。后期也可以用大冲刺哦，当这个保时捷开度哦，也是不错的哈。那整体而言啊，蒙古人打法还是比较偏向骑兵机动性打法啊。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曲折罗人。那曲折罗人这边的特色呢，是他的军事食物消耗减免哦，有这个萨地利科技的关系，再加上前期哦，他有这个果子，然后可以养猪啊、养羊啊，可以慢慢产生肉。中后期的这个肉类减免哦，其实对他的帮助很大。而且他的骑兵单位呢，不管是闪避马或是骆驼，额外增伤的伤害非常多。那后期的驱逐罗人呢，可以打这个环刃投掷手当做远程的输出啊，或者是打这个象弓哦，都是非常适合的。那他的象弓呢，也是世纪帝国唯一一个有这个异端邪术的文明哦，所以驱逐罗人呢，到了后期打象弓路线哦，也不会太差劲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会怎么打这张地图。那这张地图前期呢跟阿拉伯其实蛮像的，但关键是中间这个地方哦，离对手实在太近了，所以有很多职业选手会在这个地方哦打一些塔攻策略哦。但目前看起来这两边的文明都不太像是打塔攻会比较好打的文明，所以还是用一些机动性拿法、工兵啊或是马工之类的，然后给对方更大的压力，然后再转这个宝推可能会更加适合。好，那这边塔套这边是选择了织布技术点下，蒙古人这边也点下织布，点下封建时代织布技术，好像偷了哦。啊 ，Viper 这边有偷一下织布技术，16匹肉马，来了 ，Viper 的极限肉马爆。好，这里木头有点紧绷，应该还可以，十个人伐木，其实木头蛮稳定的。好，骆驼过来看一下。那这个时候的骆驼压制力很强哦。哎，这边是直接转射箭场啊，所以不想要转肉马。毕竟转肉马的话，会被驱逐罗人的骆驼给压制住哈、啊。OK， 那直接转了一个16匹极速小弓，然后后面的金矿待会要赶快挖了。那 Viper 应该也有看到自己的金矿在后面哦，非常舒服，而且下面也有哈。塔套这边就不太乐观了，这边黄金在前方就不太 OK 了。好，这里骆驼往后拉一下，这里有枪兵了。好，先按第一支工兵吗？这里是选择了点毛兵啊，没有选择工兵。好，毛兵现在枪矛前压，给对手最大压力，只要让对手这边射箭场盖不起来，他就有这边出兵的压力了。好，中间将围死，这个不围死的话，这个兵子过来没完没了。好，这边围好，白袍点下了一个瞭望塔哈，打一个枪矛前压瞭望塔，控支援点。OK， 前期打法算是蛮激进的。那这里要去挖石头跟挖黄金喽，待会白袍的资源分配会比较吃紧，现在光出枪矛资源就已经来到了极限了。没想到蒙古这个文明也玩枪矛啊，玩个拜占庭不知道该有多舒服、而且箭塔血量又多，对不对？玩枪矛箭塔前压的话，拜占庭应该是首选哈、箭子屋血量多、还有这个折扣减免。好、那白河这边蒙古打法应该还是会转马弓、跟肉马哈、那这边如果骆驼可以顺利收掉的话，转肉马路线也是相当适合。好，看一下后面的经济，现在这里还有一只肉马，再侦查一下家里附近的地形。好，这里往前，这个枪兵死了。好，补一根箭塔，
想要把这个伐木区给控住。好 ，Viper 这边开始有点转手势了，这波过去进攻，然后家里稍微有点防守，有点有想法。好，现在上方一直被毛兵偷打，这个垃圾兵打村民真是打很久啊，每一下都是一滴血。好，这里点下了一级射，那这里打村民的话还是一滴血啊，这个就是毛兵的悲歌啊，二加一打这个村民是远防二，所以还是一滴。但是让毛兵的射程哦变得远一点了，所以有点哦还是有差了啊。但是可能影响并不是这么的深远哈。好，这里直接往下走，看一下里面状况。这里收村，把这个瞭望塔增加电池数量，拆掉了 Viper 的箭塔。Viper 在蒙古前期打的算是蛮稳定的哈。那为什么会说稳定呢？是因为其实像 Viper 打这种16批极限枪矛前压的时候，这个资源哦很容易会断的。这个资源分配没有控好，很容易会有断肉断筋的问题出现。但 Viper 这边哦是直接果断哦出枪矛，没有要出工兵，所以他的经济分配哦很极限哦。可以看到 Viper 的木头跟肉一直用在100资源以下。那塔套这边也是，职业选手我们会抢最大一个原因就是会把自己的资源哦用到极限了哈。有去精密计算过哦，哪个时间点出什么兵，出多少啊，多少人挖资源啊，就可以刚好把这些资源用好用满，然后给对手最大的压力。好，那这边 Viper 侦查完之后来看一下，哎呀，看起来没什么好打的啊，右边这根箭塔暂时处理不了，还是回来搞下果子好了，为了让对方爽爽吃果。好，这里补了一个兵工厂，打到这边也是想要点个一级射。在以毛兵互打的情况下，谁有一级射谁就优势哦。但如果今天塔套这边是遇到工兵的话，点一级的工兵铠甲可能会更加适合。这边坦得住伤害，往前 A 的话也是打到人的啊。OK， 这边 Viper 前后都有毛兵。好，这边高打低。这个高地谁都不想放掉，八只打八只左右，好，这里是七只，这里有一只肉马现在遇到骆驼要打赢有点困难。好，肉马上前，骆驼也上前，用毛兵点掉，碎啦！ Viper 这边细节做得很好，用肉马去吸引对方骆驼过来，然后再用马兵一发收掉，啊，这个骆驼没了， Viper 这边就可以考虑转肉马了，要不要补一个马厩呢？好，家里下方暂时没有事。好，后面补了一个四级，决定要来升城堡时代了。好，这边一个多线骚扰，这边再放一个毛兵，这边拖打一下。啊，看一下上方一支枪兵走到了三只村面前。哇，两边打了17分钟，一只村民都没有死，而且 Viper 也没有围死啊，塔套是稍微小围一下，啊，做好重点防守啊。好，后面开始挖黄金 ，Viper 这边的进攻打得很激进，罗马被收掉，回头再投一发高打低，没有要控高地，决定继续往下走，跟下方的部队汇合。这里枪兵要保留好，不然枪兵一倒，落马就会上来进行无双开砍。这边是塔套的一个决胜点了，如果能把这两只枪兵收掉的话， Viper 这边就会很危险，这个枪兵一定要好好保存。好，这边升到城堡时代了， Viper 这边买慢一波高速上去，枪再戳一下，哎呀又戳到了。好，再上前，戳得到吗？好，赶快拉村，有肉马压力很大。好，全部的兵赶快守这块金。哎呀，这里被迫被拆一根箭塔，哇！这根箭塔插下去有点小伤啊，大
但是为了守这个金矿也算是必要的投资啊。那个刚刚枪矛都已经快来了，居然还是投资了一个箭塔 ，Viper 打的真是很稳啊。因为 Viper 如果怕自己的两支枪兵被收掉，待会这里爆炸，黄金就会很缺了啊。也有可能这个考虑在啊，打的真是稳中之稳啊，完全不想给对手任何一点机会啊。好，这里四个人继续挖石头，但要挖出一根城堡还是有点困难。枪兵上前要小心，枪兵要不要抖动一下？哇，被抽掉了一只。第二只枪兵 ，OK， 还活了下来。好，一上城堡时代，赶快按骆驼或者是草原骑兵都很适合。好，这里选择的是草原骑兵，草原骑兵的黄金造价便宜啊，只要40块钱，就骑士的快要一半的资源而已啊。而且还有义工射程，而且蒙古还有血量加成，整体打起来打草原骑兵的初期是相当适合的选项。好，上前，赶快，这边要去抓了吗？好，草原骑兵现在是78滴血，点完品种变98滴哦，跟没有品种的骑士是差2滴血而已，但是造价是真的便宜啊。好，这里收村啊，有一根箭塔，真的是比较安心啊。罗马过来也不太害怕。好，这里枪矛继续给压力，上面补了一个马厩，塔槽大卫升到城堡时代，应该会转骆驼。好，看到这里这么多的草席，其实罗人只有骆驼这个选项可以打。好，那骆驼打草席伤害是飙很快的哦。这边 Viper 要思考一下，草席要继续出吗？还是要跟着转骆驼？还是要赶快挖一个城堡转这个蒙古突击啊？哈，都是一个不错的选项。但一样哦，不管是遇到骆驼还是骑士哦，一定要先下修道院啊。两边都是在差不多时间下了修道院，看到对方就做出看到什么对方兵种就做出什么样的应对哦，是打世纪帝国的一个好习惯哦。看到对方战矛兵很多，就出投石车啊，跟骑士；看到骆驼多，出工兵，跟骆驼，还有这个枪兵、僧侣，都是不会太差的选项哈。好，这里想要死守石头，现在去做人仗的自己骆驼数量够多，而且挖了镇上效果。这里城堡终于挖出了一栋，这面部队直接开打，但去做人额外镇上实在太痛了。Viper 正面全部倒光，也没有足够多的肉可以转出更多的骆驼去挡住正面。好，正面直接围死，这里有点小小爆炸哦，后面赶快围。哎呦，围住了围住了，下面这里要围住。哇，那这边投资的这根箭塔，这个它的 CP 值就展现出来了，这里再稍微围一下就好了。 OK， 这里毛病过来，这里要稍微收一下村。好，赶快拉走。好，蒙图赶快按，蒙图打骆驼是很痛的啊，但骆驼打蒙图也很痛啊。两边是一个互相伤害的角色，但有射程优势的，可以透过操作去做一个优势交换啊。这蒙图这边要量产，那这边的重点哦就是木头跟黄金哦要稳住啊。可以先暂时不撒田没有关系，但是肉跟这个木跟金哦一定要赶快稳下来啊。好，这边要赶快继续撒些农田，因为待会要点这个二级色啊，二级色还有这个，还有这个弹道学要点啊，而且村民哦也不能断啊。好，看到对手这么多的骆驼，现在驱逐罗人没有打算挖石头反制吗？好，后面这一坨骆驼又冲过来，哦呦，这一次抓到了三只村民。哎呀，麦克这一波有点小伤了啊！现在是52村打到45村，两边的村民数差不多。但这边麦克没有补下新的 TC， 反而是补了一个新的采矿地，然后稳住黄金的产量。只要蒙土的数量稳定了，麦克就主动权了。好，后面塔套这边投挖木头，待会后面挖进去就可以盖 TC。好，投石车出来了，蒙图打投石车是很痛的哦。好，二级射终于有机会补下。Viper 的蒙图能够拯救世界吗？我觉得有点困难哦。
哇，装甲战象也来了，这一把有趣了，我觉得 Viper 相当不利，现在蒙普要出关很难哦。好，早抢掉两只骆驼，好，骆驼有一只被招了回去，蒙普这里要置第二吗？不用，直接点掉投石车，赶快输出，好，射掉。OK， 蒙普打投石车就是快啊。好，蒙普现在数量来到了八只，等 Viper 现在目标至少要到20只左右，最少20只才能发挥蒙普的超强威力。好，这边僧侣可能遭到了，因为蒙普这里刚被骆驼挡住，点不到老头。好，僧侣一直招降，蒙普又被招降掉了一只，现在蒙普数量回到了七只，两只装甲战象开始输出了。Viper 的 TC 保卫战能够打得赢吗？这里要赶快先偷点战象吗？但偷点战象的话，正面骆驼就会上前，完蛋了，装甲战象爆，怎么赢？好，蒙图这边赶快解一下装甲战象，那装甲战象被打也没关系，反正僧侣可以补血啊，这是装甲战象的一个优点啊。一般冲车的话，你一定要拉村民哦。这边是只要拉僧侣就可以过来修理啊，修理啊，补血。好，那 Viper 这边想要打赢的话，就要看这里哦，可不可以再插一根宝？但是现在石头已经被控住了，现在要继续插宝的话也不太容易。右边石头没有在挖，这面主城保卫战都快要守不住了，要插宝也是相当困难的哈。好，这里直接点掉叛徒，先把叛徒解决掉。好，十二只蒙徒上前想要点掉所有的僧侣，但是骆驼一上前可能要招降到了。哇，一只，好，再过来，骆驼一直追，蒙徒上前回头一个反马枪点掉僧侣，第二只，第三只，投石车有机会点吗？点掉，拉聪明来打装甲战象。好，装甲战象被打得有点痛，但是聪明也是被打到有点残。这里要是不赶快打 ，Viper 的城镇中心就要爆了。完了完了完了，这一波 Viper 没有点蒙图去打装甲战象，这里骆驼直接无情开打 ，Viper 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塔套拿到比赛胜利。哇，这个 TC 最后是被拆掉了。哇，打到这一波打得非常精彩啊，没想到 Viper 的16匹极限枪矛蒙古啊，最后还是被驱逐罗人的骆驼跟装甲战象的淫威下直接都跟。这个比赛有趣的地方就是 TC 只要被拆了游戏就结束了啊，所以没有像办法什么 3TC 然后边打边退这种打法，没有办法啊，这个比赛还是相当有趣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那经济的部分应该是由这个塔套这边拿到资源胜利啊，毕竟 Viper 一直被压制住，这就是蒙古啊在城堡时代的初期跟中期啊非常难打的一点哦。打蒙土的话优势不大，打草旗的话又会被驱逐罗人这种骆驼优势文明哦给压制住哦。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马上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